求皇兄开恩，收回成命。臣弟在此长跪不起，直至皇兄应允。哎，殿下怎么样了？哎，打听的怎么样？殿下如何了？ 说是殿下一直在外面跪着，皇上连见也不见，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呀，曹参军，你说该怎么办呀？哎呀，唉，生叹气什么呀？没什么。来，把菜都端进来，慢点啊，都放在那边的桌子上吧，都仔细点啊，我可是做了好久才做了这些菜的。 晚膳都准备好了，殿下怎么还没回来啊？宫里头到底出了什么急事儿？好像是皇上龙体前，殿下被召去市集了，今天晚上不一定什么时候回来呢。那怎么办啊？李妃准备了那么多饭菜呢。无妨，这些饭菜就先搁在这儿，一会儿等殿下回来了再温一下，这样的话就可以当宵夜吃了。李妃对殿下真好。 那当然，哎，李妃为了殿下，厨艺越来越精进，以后啊，殿下可是有口福了。<笑>殿下也是处处为李妃着想。夫妻之间哪有什么喂不喂的，只要一心想着对方，做什么都心甘情愿。 殿下，殿下，你没事吧？殿下，你先去躺一会儿吧。 说是等殿下回来，等夜宵吃。殿下那么爱李妃，为什么天意如此动人？三宝。 殿下，肯定的伤。无妨。粉面桃花真好看，姐姐以后也得多打扮打扮自己。哦，对了，这个是从西域传过来的。 好像叫什么青雀头戴，哎，我给你试试。好啊。<咳>殿下回来了。我来吧。腿怎么了？昨夜入宫试棋，可能是受了风寒。 没关系的，那我帮你揉揉。
没事儿，休息休息就好了。真要来？那当然，为自己的夫人画眉，那是人间的一大乐事啊。好。真可以吗？好看吗？有以美人兮，见之不忘。一日不见兮，思之如狂。才多久没见啊？怎么这么酸腐？你侍疾这么辛苦，要不然先扶你去歇歇吧。不辛苦，不仅不辛苦，还很开心。因为呢，我在皇上那儿得到了一个恩典，你猜是什么？猜不出来。多年来，我一直忙于政务，身体也需要休养。跟皇兄说了此意，没想到他竟答应让我休息三个月。真的？那政务怎么办啊？有六弟在啊。真的假的？我都不敢相信。这一次我都想好了，我们找一个依山傍水之地，过过神仙眷侣般的生活。今日我们就简单的收拾一下，今日就出发。今日就出发？这么着急？那当然了，那皇兄要是突然反悔了怎么办？所以要赶快啊。快，看看需要带些什么。真的是冰清玉洁，洁白如雪，好美啊。在我眼里，世间所有的美都不如你，因为有你，我的生活才变得如此的温暖。我们说好了，以后每一年都要挂上一只风铃。我先来。该你了。月色中看夜凉如许，爱不离心不弃不辞朝夕。此生泪如潇潇无边之，同到风花雪月与你，用尽这一生的眼泪换不起儿语，待天看云起再浪。闭上眼睛，像我这样，你听，他们在风中说话呢，他们在说爱你，爱你，爱你。好，我们以后相约，每一年都在这儿挂风铃。这一刻的生死绝尘而去，待人气加许，再回忆。
都快要动身了，你还在缝什么？这个是我之前送给你的垫子，我看它有些破了，自然是要我亲手把它给缝上喽。这些都是属于我们两个最美好的回忆，所以这一次出行一定要带上，尤其是这个金疮药，说不定到时候又会出现什么意外呢。李飞，你真的不带我去了吗？我会好好照顾你们的，我不会打扰你们的。我和殿下难得出行，我自然是要尽一个夫人应尽的职责，我要自己好好的照顾我的四哥。好好好，那我给你们准备一些换洗的衣裳，还有一些干粮，我其他的都放在马车上去了。好，动身吧。把这放下面，好好放着啊，不许乱动。我知道。大臣们都聚在院子内，说让你给个说法。怎么了？我有些政务要马上处理一下，恐怕要晚一点才能出发了。无妨，政务要紧，你先忙吧。正好给我点时间，我再想想还需要带些什么。那你乖乖待在府里，不要乱跑，等我一回来就动身。殿下，什么都不要说。三日之限还未到。殿下，殿下，你们不要逼我，我会再求皇上。这些殿下的茶具都带上吧。哦，对了，我刚刚在门口看几个大臣表情特别严肃，不会发生什么事儿了吧？不过也是，没有什么是殿下处理不了的事儿。是啊。我相信他。对了，丽妃，还有两坛陈年比心酒，要不要带上呀？凤儿马上就要成婚了，要不然我把比心酒带给她。正好，我也很久没有回家看看了。行，那我跟你一块儿回去。不必了。你在府里再帮我看看，还有没有其他的没有带的。行。这个，定要收好。行。郑叔，我拿了些彩礼，还有比心酒。郑叔，把东西拿进来。人呢？梅起，风儿，风儿，梅起。娘，娘，师兄，空城，师兄，师兄，空城，师兄，空城。
回禀彭城王，皇上今日谁都不见。你是谁？这艘船是我的。又见面了。你认错人了。酒中天地生缘，痛爱恨恨疯癫，爱面前念念相许不散。哎呀呀，天眼心在孤身无缘，断崖山聚青散，纵身一月痴缠，爱面前惺惺相惜不留憾。我要留着一世的相见，雪飞梅落江河染眉间，烟幻梦缠绕指尖，一生锁链给不及一刻孤牵绊。我要留下一世的相见，雪飞梅落江河染眉，缠绕指尖，一生锁链给不及一刻孤牵绊。我要留下一世的相见，金色弦歌红烛在琴边。李哥，我爱你，来生牵绊。瞬间封存成永远。四哥，离妃之事，皇上到底有没有决断啊？皇上未有决断。黎妃自小就被人蒙蔽，那她本来就是受害者呀。那再说了，铲除陆远、谢浩，参与北境之战，抓捕王冕，哪项没立下汗马功劳？皇上不是不明事理之人啊，这事有那么难决断吗？我现在就去找他。六弟，皇上也是为难。靖陵王，皇上当然知道彭城王与黎妃伉俪情深，也知道黎妃所有的大义之举，但毕竟王冕死前的认罪书上提及了黎妃，皇上即使有心放了黎妃，也得先堵住悠悠众口啊。况且彭城王身居高位，何以服众啊？我和黎妃经历过那么多的磨难，早就以生死与共，这一世我们都不离不弃。殿下，此时凡事皆要三思啊，皇上的疑虑不无道理。黎妃与朱雀盟的渊源并不是天下人皆能明了，清楚之人知道殿下是在维护善者，若被叵测之人利用，那便成了殿下以大宋监正之名徇私枉法呀。她是本王的女人，本王定会守护她。你先退下吧。下官告退。四哥，你说你想怎么做？六弟绝对帮你。六弟，以后就靠你了，多帮皇兄分担。四哥。六弟定不负所望。去吧。
腿怎么了？昨夜入宫时急，不小心进了风寒吧，没关系的。今日我们就简单的收拾一下，今日就出发。好好收拾，别乱动。我们说好的，每一年都要挂上一只风铃。我先来。嚯，这么丰盛啊，怎么怕出去三个月饿着你啊？怎么会，我就是今日不知怎么了，突然就想到了我们第一次去集市的情景，所以就买回来了。来，快坐下。嗯，看看有没有很熟悉啊。嗯，还记不记得这个？记得。能，一定要这么吃才香。嗯，还有这个，还有我亲手给你做的结饼，你也好久没吃了，快尝尝。嗯，越来越好吃了。嗯，我看这么吃下去啊，等三个月回来，我要被你喂成个大胖子了。那我可要嫌弃你了，小心我休夫。你舍得吗？再说了，这世上除了我，谁还能忍受你这么臭脾气的女人？哎，你怎么说话呢？谁臭脾气了？看看看看，说是你。嗯，你这还不臭脾气？有哪个女人敢对自己的相公这么说话呀？我。好，所以我喜欢，我就喜欢你这样。哎，你看，孔明灯。你还记不记得第一次我们在孔明灯上写了什么？嗯，换我心，为你心，使之相依深。南风知我意，追梦到西洲。我还很怀念我们在小舟上的日子。等我们离开健康后，我再造一艘小舟，泛舟湖上，误入荷花深处，
日暮而归。在学陶前，采菊东篱下，悠然见南山。这么多年，好不容易找回了我的家人，又很幸运地遇见了你。对我来说，这一切都是那么的珍贵，让我难以割舍。若是能每天都见到你，我便觉得很幸福。一直以来，一直都有你陪着我出生入死，让我觉得不管遇到什么事儿都一定能挺过来。我们好不容易等来了平静的生活，李哥，我们一定会幸福下去的，就像现在这样，永远都不分开，永远都不分开。你还记得芥末酱吗？你过来，我告诉你哦，其实上一次我们去集市的时候，我是骗你吃的，其实我自己都没有吃过。李哥，你怎么了？真的好辣呀。是吗？我尝一下。这东西怎么这么辣呀？我从来没有吃过这么辣的东西。既然好了，就不要吃了。你怎么那么傻呀？这么辣你还吃？等一下，你闭上眼睛。你要干嘛？闭上，快。想你，一夜一夜爱你，花期开到荼蘼，手机一声流离，待花开。干嘛呀？别说话。情深缘浅不由己，命运握在你手心里，此生我愿寸步不离。四哥，我爱你。老头，我觉得你还是留胡子这样子比较好看。好啊，只要你喜欢，我一辈子都留胡子。这个街巷真是太懒了，我们吃东西吧。好。侠女，老头，牵挂你，想要你，煎熬你，想要你，不和吵吵心不慌，执手天歌，寂寂默契，给爱一封香，杯酒多人欢过，唱作声色自若，追逐烟云云的世界。啊。
闭上眼睛，你听，他们在风中说话呢，他们在说爱你，爱你，爱你，爱你。越长越像风儿了，晚上闹不闹啊？不闹，可乖了。哎，小宝宝，哎，你看，你看，哎，看聪明。小宝宝，宝宝，你看，你看，哎。殿下，经过3年的细菌仰视，再加上新政的作用，百姓参军踊跃，北境的战力已经恢复到了战前，还在不断增加。好，除此之外，还要加紧购买战马。目前。我正在跟吐谷浑协商长期合作，过几日他们便派使者过来商谈，到时候你和我一起前往。以我们大宋现在的实力，达成长期合作定不成问题。好了，开饭吧。郑叔，哎，坐下一起吃吧。是啊，郑叔，坐吧。哎，好。哎呀，宝宝怎么哭了？快让爹爹抱！不哭不哭，爹爹抱，爹爹抱，爹爹抱！不哭不哭，不哭不哭。自从家里添了这个小宝贝，家里每天都热热闹闹的。好了好了，吃饭吧。你看，爹爹抱就不哭了。我们吃饭，来，康儿。对。殿下，殿下，垫子补好了。如果黎妃能看到殿下如此珍惜此物，一定会很开心的。四哥，六弟来了。四哥，这是我草拟的关于开展全选的奏书，请四哥过目。一旦全选得以推行，有更多有才华的寒门子弟便可入朝为官，朝堂的贤臣良将将会越来越多。是啊，如今新政成效卓著，朝堂也是吏治清明，百姓更是安居乐业。四哥，我们当初的心愿终于实现了。是啊，已经过去3年了。Thank you.
四哥，你是大宋的监正，要记得你身上背负的使命和责任，因为大宋的每一位百姓都像我一样渴望着幸福，你一定要坚强，带着我的爱去守护他们，为百姓创造一片锦绣山河，我心得愿。彭城王，江山如画，红一场秋雨春花，他曾说过的方向，千卷繁星在心家，不愿风化，春去间的千千秋花，这世间已无人应他，难吃就别吃啊，坚强与你